我以无比坚定的心情接受人民的托付，就职中华民国第十六任总统。我将依据中华民国宪政体制，肩负起带领国家勇往前进的重责大任。总统赖清德正式宣布就职，掌舵台湾持续往世界迈进。赖清德强调，行政立法应该协调合作，立法院的议事运作应该遵守程序正义，多数尊重少数，少数服从多数，才能避免冲突，维持社会的安定和谐。在民主社会，人民的利益至上，这是民主的根本。国家的利益优先于政党的利益，这是政党的天职。喊话国会让内政稳定，而对外面对中国文攻武吓，赖清德表态立场。在中国尚未放弃武力犯台之下，国人应该了解，即使全盘接受中国的主张，放弃主权，中国并吞台湾的企图并不会消失。面对来自中国的各种威胁渗透，我们必须展现守护国家的决心，不忘强调要强化国防战力，同时展现守护台湾决心。有主权才有国家，根据中华民国宪法，中华民国主权属于国民全体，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。赖清德也表示，将持续和民主自由国家站在一块。台湾需要世界，世界也需要台湾。当我们主张中华民国台湾的未来由2300万人民共同决定，我们决定的未来不只是我们国家的未来，也是全世界的未来。强调让台湾成为世界伟大国家，而在演说中共提到中华民国台湾三次，台湾79次，中华民国9次。讲稿中也展现台湾主权重要性，同时也为新时代揭开序幕。三立新闻郭顺，新闻 S 小组台北报道。